说到跪相，很多人都会想到秦桧和他的老婆王氏的跪相。秦桧因为祸乱朝纲，毒害人民英雄岳飞，所以被人唾弃。后来世人就在建造岳飞柱像时建造了秦桧的柱像，让秦桧和他的老婆王氏跪在岳飞的面前，赎以前毒害之罪。很多人厌恶秦桧和他的老婆王氏，就对王氏做了很多破坏性的行为。后来在秦桧后人的抗议下，大家才把秦桧夫妇的人像设置栅栏。后人为了向岳飞大英雄致敬建造的秦桧夫妇的跪像大概有几百个，但是最终保留下来的也就那么几个。根据社会的发展需要，这种批判性的行为已经逐渐被人们淡化。其实除了秦桧还有一个人，他们夫妇的也是被人建造出了跪像，汪精卫夫妇。这个很少有人知道，他们的跪像也很多，其中最出名的就是中国重庆市沙坪坝区嘉陵江畔的抗战阵亡将士纪念碑前的那一对。他们的跪像是用来纪念死去战士的亡灵，用来抵消其在抗战期间投靠日本人所做的一系列毁坏中国统一、致民族存亡于不顾的行为。